昨天吃的不是干拌螺蛳粉吗？今天吃的是爆辣汤粉螺蛳粉。我最爱吃的丸子就是蟹子包。今天这个搭配口感太丰富了，绝死了，简直！跟煎蛋上面都裹满了香菜。来试试最近超火的康师傅新品小叶香菜香辣牛肉面，总共4个料包，光香菜就占了2，一定要记得按照说明下料包，开水泡4分钟就可以享受美味了。今天吃的是黏糊麻辣烫，还有拉丝棒。